Sarah. You don't want to go, but you have to go. I don't want. Listen, Sarah. Now what? I'm not leaving this car. Please, I don't have time for this. Come on, we've discussed this so many times already. I have changed my mind. Sarah! Don't force me! I have my rights! Uncle, 麻煩等等,很快。 Fingers! Fingers! I want to go back to New York. Let me go! Come on. Whoa. Another stupid place. I want to go home. I can take the plane by myself. It's hot here, Sarah. Why don't you take off your jacket? I'm feeling cold. I'm going back to New York. Sarah, enough is enough. Keep walking. Listen, you've made enough complaints for the past week, okay? The food, the street, and almost everything. Okay, even me was a devil too. So, you have only one choice. Chongqing or here? New York. Staying with Grandpa is your only choice. And if you start yelling again, you're going straight back to Chongqing. No! What is that?谢谢林师傅。再跟人打架，下次要你叫得更大声。下一位，爸，Sarah， 和 Grandpa。 你们都给我回家，不像话！爸，麻烦你了，这是生活费，还有给你买了一些茶叶。我在电话上说了，我去了重庆出差，有些服装出了问题。 重庆那里开始已经转凉了，我知道，我赶着上飞机了。都给你煮。
Sweetie, I have to go. So you be a good girl, okay? Ba, 谢谢. <音>来去匆匆，话都没说几句，好像我会吃人吃的。哼，他不吃你，我吃。 所以你妈妈以前那个房间都给你准备好了。啊 ，Don't touch my things! Don't make me angry! You won't let me when I'm angry. I'm a hawk. Do you know what is hawk? So stay away from me. 那，哎，这不是你的房间。 你的房间是那一间。 来吃，去洗个脸，来吃饭吧。I'm not eating this. 你说什么？ I'm not eating this. Nothing to eat.
A mom? You must say she's a fix. Okay, alright. You come then. Bye. Your master daughter.喂好好好好他好这么晚了，还在玩游戏机，吵了别人睡觉啊！你这是干什么？不管你说什么，我一定要走。护照给我。爸，爸，没有护照我也要走。你要念书，这里没得念吗？为什么一定要去美国？你是中国人。为什么一定要念洋书？中华文化博大精深，你一辈子都念不完。再说，你去美国，谁照顾你？从小我都是自己照顾自己。你看看你，你还说，你把自己照顾得乱七八糟。我劝告过你，不要跟那个搞艺术的什么什么浩南来往，你偏不听。搞什么艺术？头发留这么长，不男不女，像个流氓，都是他带坏你的。浩南，浩南，好色就有。爸，一直以来你对浩南都有偏见。是我自己要和他去美国的，我想去体验不同的文化和生活。你还说谎！别以为爸不知道，我是亲眼看到你跟半山那家妇科医院找医生检查，对不对？我冤枉你吗？那个家伙，我会找他算账。你偷偷跟踪我。你太不自爱了，你让家伙搞大你的肚子，你还想瞒我到什么时候？都是他害你的，我要找他，我干脆一拳把他打死算了。爸，你别乱来啊！总之我一定要走，我又要去美国。你去美国，不是为了念书，是想躲起来生孩子，对不对？那不是很好吗？躲起来就不会让你丢脸。我是为你好，你是一个没妈妈养大的孩子，你有没有想过，你要念书，又要生孩子，你有能力吗？他有能力照顾你吗？苏姐，你的问题我们一起解决，只要你留下来，好吗？我是你爸，我们是一家人。爸，我求你别管我的事了，我爱浩南，我一定要和他去美国。我要管，你是我生的，我就要管，你要听我的。对，你不能什么都要管，我一定要走。如果你要走的话，你永远不要再踏进我家里一步。我没想过要回来。爸，我后天回来。开杂货店什么东西没有啊，你竟然还跑去花钱买零食，睡宅了。你我们家里的东西这么老土，又不过硬，你看那 7-Eleven 的包装啊都这么摩登啊。哎，还有呢，鸡腿硬硬硬硬，你的死人头啊，你给我出来啊。硬硬硬硬，你的死人头啊，你给我出来啊。7-Eleven 啊，有卖我的韩国锅饼啊。还有啊，我啊在网上订购的一批货马上就要到啊，到时候你看啊，妈咪的店硬不硬，硬不硬。明叔啊，大姐们，小孩子嘛要慢慢教，最主要他肯听。你说的对啊，
啊，可是别人家的小孩子就可以，我的这个，他的耳朵长满晒的，还有啊啊，又眼镜我还不打，真的不行的，买给孙女的啊。是啊。哎呀，冷气服啊，现在有孙女陪伴啊，家里一定很热闹啊，怎么样啊？两爷孙啊，一定聊得很开心吧？哈、啊。别说了。明明是中国人，却扮洋妹，满口鸡肠，我跟他实在沟通不来。你们怎么说？鸡同鸭讲啊！往后那几个月不知道怎么跟他相处。张师傅啊，想当年呢、啊，我从台湾刚刚嫁过来的时候，还不是用鸡同鸭讲，而家嘛要用蒙问题。你刚刚说过的嘛，哈，小孩子呢，啊，要慢慢的教，好好的沟通嘛，啊，别担心了，啊。那你又为什么每天只是会骂我，没有跟我慢慢的、好好的沟通？我痛你的屁股好不好啊，哈哈，还是帮你痛痛你的晒呀、啊，啊，要不然呢、啊，直接把你丢出去外面的龙岗啊，啊，我现在呀、啊、就要拿藤鞭啊来跟你沟通沟通才可以啊，你把我的藤条啊，哈、啊。常去哪里了啊？很久没有打你了啊！这次啊，一定要打到你。不用找了，那个藤鞭几十条掉在那边，什么时候看你用过？每天讲都不会打，都是被你宠坏的。早一天呐、啊，我跟你够力够力的打。哎，冷静一步。欺负这么久的。千令明明是住六 D 又放九 B， 麦当劳 yes jackpot yes， 行李啊，行李，别动手啊，师傅师傅，让我帮你拿，很重，不用了，我自己可以。师傅，师傅，其实我英文很好的，可以帮你和你的孙女做翻译。你有没有这么厉害 ？Of course。哦。不像话。Your mother said you like to eat breakfast with chocolate, lechon, and cook egg, ma. So your grandfather is going back to cook for you, la. Who are you? My name is Jia Bao. My name means I am my house very expensive thing. My house is that one, that one. I'm very fast, 12 years old. What's your name? Sarah. How to spell your name? S-A-R-A-H. S-A is a R-A-H. Oh, her name is Sarah.傻辣，乱七八糟，好叫不叫叫，记住傻辣。生出来就是傻辣，念娘书也是傻辣，对长辈不尊敬更是傻辣。阿宝，给我翻译一下。OK， 老板们，翻译什么？你说，住在我这里，要约法三章。约法三章？对，约法三章。Your grandfather said you stay here, you must 约法三章。What? 第一，要尊敬长辈。第二，要穿着得体。第三，要有规矩，要有礼貌。He said one, big people say yes, you cannot say no. Two, 二是什么？女孩子穿着有得体，就是下面不能穿得太短，上面不能穿得太露。You see, two, the girl cannot wear short short, cannot like this. The three, see people must call people. You see people like grandfather must call uncle. My father is not old, but also can call uncle. If you call him 靓仔, he'll be more happy. My mother is auntie, okay?What are you saying? 他说什么？哦，他说一切都 OK。那就好。Bullshit。哎，他又说什么？
超市不行不行，不满台不满台。嗯，好。嗯，你的外语说得不错。OK 啦。I want sausage and sunny side up. And where's the chocolate milk? Why are you asking me to eat all this awful food? Oh. Milo is chocolate also. I drink also. Stop talking to me. I don't understand what you are speaking. You talk like an alien, stupid tea. 好了好了好了，先回去。在想怎么样？ I don't want to speak to you either. 我要说错什么了？I brought my own food. 沙拉，真正是沙拉。不要熬夜了，好，好，好，哎，师傅，这是你的孙女、啊，听说你来自 New York 的，哇，大城市来的，头发很漂亮哎，来，跟姐姐 say hello， 姐姐 say hello， 你看她头发卷卷的，你看她 ，Please don't touch me， 你们别理她了，好了，好，哎，到你了。难怪妈妈要我把功夫学好。周家宝，你给我出来！快给我出来啊！你的耳朵到底长在哪里的？我就不能一直惹你妈妈生气，你为什么就是不听？哎呦，还说没有？为什么这个包只会剪了一个大洞的？你那是我最喜欢的卡通，我带我去香港那个戏院看真的 ，OK？我还给你 KO 呢，这一把呢是你爸爸最喜欢看的福利彩票成绩啊，都是白看的，从来都没看过中。你这把乌鸦嘴啊，等一下你把，我的你啊，一定要打到你老毛都不认得啊！哎，我怎么打我？哎，今天我要吃白粥，煎多两条鲜鱼。好啊，我加多一粒咸蛋给你啊，老公。你再喊啊！喂，大心你喊啊！我一定要够你够你的打你啊！打到我的头啊！你演下戏不可以啊！等一下我又要被妈说我宠你啊！你爸爸要吃白粥，他火上头啦！痛的吗？你看爸爸都没有说什么，还嘴硬你啊！老规矩，罚罚就罚了 ，Come on baby， 我害你老毛啊！妈祖啊！真会挑日子，人家昨天才刚刚烫好头发，又有人家捡咸鱼。咪咪咪咪，我要拿手机。咪咪咪，给我拿手机。妈，你拿什么手机？喂，阿爸。
事啦。那你今天不去小天地咯？哎，走吧，我们一起去布置小天地。耶！可是艾米姐姐阿宝不能来，你们俩不够朋友，就笑。这次又怎么了？我被妈妈罚站，哪里都不能去。一定又是你太顽皮，妈妈才会罚你的。这次我可帮不了你喽。走吧。你乖乖的，妈妈一定会缩短你罚站的时间。我们小天地见吧。饱死火烂刀，唉！张家宝，你有没有站好？有。On the way. 不要这么快接嘛！外面倒着没？Stupidity, you're such a retard, fat, ugly, stupidity. This is hell. 哎，干什么？吵吵闹闹的啊！啊，林师傅，我没有事啊。啊 ，What you say here is hell. Cannot not good one. Why not? Everything is so smelly here. The people and the food. You all are weird people. Everyone talks like alien. 哎，他说什么？算，下来。No. Go. And this old man eats awful food. You.Bad boy, listen. You speak lousy and horrible English. 你还买鸡捞沙拉啊？可以讲跟你啊。沙拉啦，通通都是我沙拉。阿宝，不要再说了，进去。你把一只桶盔咬开吧。阿宝，他说什么？你问他啦。我在这里给他冒肥宅。啊！我叫你罚站了，你在这边撩肉贼，你看沙拉多么生气啊！哪里有？你要去哪里啊，张家宝？改变现在心跳很快，要去休息一下。OK， 那你顺便呢、啊，帮我把那个咸鱼白粥啊拿给你爸爸，顺便跟他说你心跳得很快，叫他带你去看医生 ，O 不 OK？ 你竟然说你儿子去入虎口！你不要走啊，你给我回来啊，张家宝！啊，我送你进他面，你给我送过来。我听到他整天对着手机在讲话，一下子跟那个微信，一下子跟那个 QQ。还有跟那个微博在讲话，听说那些都是网上交的朋友，我真担心他受骗。小孩子要是没有朋友，你才要担心呢。哦，我刚才找 ID 来帮忙，女孩子跟女孩子讲话会比较适当。我跟你讲啊，王师傅。现在那些小孩子呢，在放着长假嘛，他们整天都只顾着玩，他们呢最喜欢就是去那个Maid罗勒了。你带莎拉
阿宝还有阿弟他们全部一起去，啲细路仔咧有得识就有朋友噶啦嘛，啊，有了新朋友啊，他就不会记得那些什么歌什么博啦。麦乐乐，麦乐乐，麦乐乐，是。Sarah, you make friends with me, okay? This is my buddy hero, but his power is zero. This is dog boy Adi, English meaning brother. His father will avoid so much. 你别听人讲，我有中文名字了，我叫。为什么你敢讲中文？他都不会听。This is our Chinese food. You know Chinese food? Very good, very good. 姐，你在贪吃吗？快点啦！爸，你 what are you hungry? The stomach very hungry. Are you hungry? 啊，我饿了。哎呀，不是问你啦。Later, McDonald's what you eat? The stomach, 哎，真的很饿哎。哎呀，等一下啦，我也是饿啊。这么大了，左右不分，你妈没教你怎么过马路的吗？I'm from New York. I don't think you know where it is. 她说，其实我妈妈没有教我，别骂我妈妈。为什么他讲中文？为什么他不可以讲中文？这样为什么我一直跟他讲英语？这么快！他会讲中文呢。Two happy meal set, both chicken burger, please. 我帮你点了。黑咖啡，一杯。啊！耶！等，我要拍照。嗯？好了吗？好了。Yes. 哎，董事长，到我拍。哎，顺便陪我。吃东西啦，可以吃了。耶！哇！上来，上来，哪里的？哇！可爱。哇！好可爱。这什么？好可爱。原来你是说中文，早知道我才不用翻译的那么辛苦啦。Of course I can. I'm Chinese. 但你翻译的好烂，下回喜欢讲话。什么？这你说的太乖乖了吗？还有啊，我也有很多来自中国的朋友，他们的英语讲得比你好多了。哎呀，哎，你从哪来的？为什么以前没见过你？我一直跟妈妈住在纽约。纽约？不知道。那个有自由女神的地方，你们知不知道为什么 New York 也叫 Big Apple 吗？哦，因为那里种的苹果很大力。笨蛋，华盛顿才有苹果树，要不然你是怎么砍苹果树？不是樱桃树吗？我本是樱桃树，要不然哪里来的樱花？是不是？哼，你们全都错，我知道答案。答案是因为 Apple 手机是在纽约出产的。Of course, I know why. 逞强啊！师傅，师傅，你为啥不吃？你们吃。他只吃黑白的东西。说什么？什么黑白的东西？每天吃白粥，蒸白白的肉，炒白白的菜，吃白斩鸡，喝不加糖的黑咖啡啊，还有吃白面包。哇，像戏服不是会唱哪个角色的 black or white？ 吃东西不讲话。这是什么？这是福建炒面。为什么黑黑的？好脏。吃的东西不可以说脏，没意思。这是福建炒面的特点，用黑酱油下去炒才好吃。I'm not eating this.
我不吃这个。你带来的东西都吃完了吧？你在美国啊，很少会吃到中国的面条的。哎，干嘛不吃？这个面很出名的。不是用筷子吃面的吗？握筷子呢，姿势要正确，夹的东西才不会掉。我夹东西又没掉。不能握尾端，否则女孩子会夹得很远。来，当中一点，这就对了。啊？妈妈说她小时候筷子握不好，她爸爸就会用筷子来敲她手。她爸爸还说：“食不圆，寝不语。”嗯，你叫什么名字？我是你外公。每个人都叫你幸福，幸福，幸福。那我就叫你 Steve 吧 ，OK？ 纽约很多人都用这个的。妈妈说不一定是坏人。So are you a hero？你有打过我妈妈吗？不听话就要打。妈妈说你没有来过纽约，为什么你不来看我们？你爱不爱我妈妈？吃东西便没大没小。我爸爸呢？我爸爸还住在这里吗？Is this him? No more questions about him. Please go to bed now. Good night.是，他是。这里说老大，我说了算。男人这样还跟我打？如果能让我们的话，还是可以，除非你经过我的 test。可是，看你样子是不可以的了。So， 如果你可以推动我的话，就算你赢了。你说的、啊？我说的。Thank you.
谢了林师傅。嗯，没有带钱包，改天才还钱给你啊。啊。你怎么了？我有留意到你的手，你的手受伤了，被割伤了，能不能让公公看看？嗯？你呀，一定是打游戏机太多了，整天低着头，小心脖子啊，早晚都会出事。现在的年轻人啊，整天的机不离手，连吃饭也是这样的，好像做什么大生意似的。痛吗？痛吗？痛就叫出来，不丢人的啊。你就像你妈，嘴硬。没事，公公啊，给你推拿指示啊，很快好的了啊。那你听着啊，别喝冰水，别吹凉风，最重要的不要再打太多游戏机了啊。你看看，在你手指上的都是化学品，对小孩子不好的。嗯嗯，来，好多了，没事，来。手痛还玩？哎呀，那是洗碗的地方，放着放着，待会儿我帮你洗。不用。来，你妈妈以前的衣服都是我帮她洗的。我会用洗衣机。懒人才会用洗衣机，浪费水电。用手洗的衣服才是最干净的，温暖牌。我给你买了鱼片粥，小孩多吃鱼好啊。嗯，待会儿我给你查跌打酒。那我帮忙晒衣。那当然。公公，帮我先来。公公 ，Hello, good morning. Hello. 看路啊！哎呀，公公，走了。这是妈妈晒踢的衣服哎，买衣服回家啦。公公，嗯。刚超市有卖报纸，你干嘛不买？哦，这边的便宜五分钱。Really？ 才五分钱？吃东西是吃东西，拍什么拍？拍了可以 share 啊。啊？怎么写？就是在 internet 上网和朋友分享啊。哎呀，你不懂的啊。我跟你说啊，网络上那些东西常常带坏小孩的，你可千万别玩上瘾啊。网上有好东西的，比如说上网看新闻，你就不用买报纸。更省钱。嗨，漂亮！嗨，漂亮！我们也来吃早餐呢。莎拉，你的手还痛吗？不痛了。什么莎拉？名字不要叫莎拉，是叫
啥？那，赶快回去吃饭。快点！关水，关水，叉烧包罗麦鸡。Yes。上来，我们去宝乐去小天地玩。什么小天地？在哪里？就是我们的快乐花园，要不要我们一起去？小洛，你不要。可是那个阿强，不要管他啦，我们又不是好 gang 的。是啊，欺负你，我们不和他玩了，动干。快吃，都凉了。莎，我赶紧给你爸说 OK。不要做，给我做，你不做。Sarah，welcome you to my world。你们的小天地真的很特别嘞。是啊，虽然小，但是很还得很硬的，是吗？我在纽约不是在家玩手机，就是上我的朋友 chat。公园的娱乐场都没有比这里特别。我没有手机，我爸爸说有钱给我上学已经很好了，别说买手机。我知道，以后有了弟弟，他要什么，爸爸一定会买给他。是不是一定有手机才有朋友呢？我情愿有个 iPod， 可以自己听歌跳舞，反正我就两个朋友。哎，不是，现在是三个。哎呀，我什么都有，我爸爸妈妈不是各自看电影，不就是各自玩手机。我妈妈每一晚偷偷上我妈衣服，爸爸就整天偷弟弟。哎，他们没时间陪我，所以什么 Polar Phone 都买给我，整天玩很 boring 的，在柳市场一起玩啦。是啊，你伟假期很长，在家我们来这里最开心。艾薇姐姐还常常教我们做手工。艾薇姐姐是读那个什么用垃圾设计东西的那个，是环保设计。我妈妈是读时装设计的。艾薇姐姐很美，我长大后也要学她一样，留长发，穿长裙。哟，你发好啊，你这个短发走路这样粗鲁，穿沙龙就有啦。喂，是女孩子就可以穿裙，你就不可以，对吧 ，Sara？ 我喜欢看艾薇姐姐，喜欢听她唱歌。哟，你是发强了你。不过以后我的女朋友也像艾薇姐姐一样温温柔柔，千万别像我妈妈整天大声骂人。她很好吗 ？I don't think so。我妈妈又美又 trendy。艾薇姐姐很美啊，她时常来这里教我们补习的，还说有补习，英文这么烂。那我就教你们，就说这句 ：She sells seashells on the Irish seashore。喂喂，我的啦！洗消洗，哎，姐姐，你等一下，洗消消消，不是，是洗消消消消，不是，是洗消消洗手，对，洗手，不是，是洗消消消手洗，洗消消消。你住美国，英语教的很好啦，我们比广东话怎么样？广东话就广东话，怕你啊！医生入手术室，揿紧紧急掣，容易啦。医生入手术室，紧紧紧紧紧急掣。医生入手术室，手术室，紧紧紧紧急掣。医生入手术室，急紧紧紧急掣。医生入手术室。揿紧紧急掣，医生入手术室，揿紧紧急掣，耶，听到吗 ？Yes， 医生来了！啊，你外公啊，怕你不知道什么是汤圆，特地叫你过来看一看的。为什么要弄这些？明天是吃汤圆的日子，你在美国没有吃汤圆吗？是冬至，果冻啊。我们在这个时候都是忙着 Christmas shopping。来，莎拉，你要是喜欢大颗的呢，你就捏大块一点啊；要是喜欢小颗的呢，就捏小块一点。啊，汤圆啊，要搓得越圆越好啊。冬至吃汤圆呐，就表示一家人团团又圆圆，小孩子就又长大一岁了。我得看了，笑。喂，你们做梦，吃的东西可以这样子玩的吗？
哎呀，小孩子嘛。小孩子怎么样？不能骂，整天顾着玩，改天呐、啊，做倒垃圾的你就知道。哪有人这么说自己儿子的？怎么样？哎，不跟你说了，晒黑。老公啊，记得打包宵夜回来啊。神经病，每天讲减肥，还要吃夜宵。你儿子要吃的。OK 啦 ，OK 啦。哎呦，喘大气呢啊！你爸爸不是不疼你，只是他表面上很 action 罢了。哎呀，你不用可怜我啦，我习惯了，一天不挨骂那就奇怪。来来，继续搓汤圆。公公 ，excuse me。哎呀呀呀，来来来来来，别烫着。哎呀，交给我，交给我。哎呀，来来来来来。为什么我今晚有这么多汤圆？隔壁家的安提说的，冬至吃汤圆又长大了一岁。你的有60颗，我的呢，才11颗。不知道大人是不是贪吃，才编了这个故事骗小孩子。公公可以给你多一些。不可以。可以的。汤圆汤圆圆又圆，糖水糖水甜又甜。公公给你多一点，你吃了之后呢，快高长大去挣钱。来，这是我和阿宝做的。哦，怪不得这么甜。你猜你妈咪以前最喜欢是什么颜色？粉红色。妈妈，希望你在重庆也有汤圆吃，还是你已经忘了冬至？是是，这想干什么？西服为什么你吓人？记得啊，一定要准备圣诞树和 turkey。Feel free to call me anytime. I'm available 24/7. If you really can't get hold of me, Tommy's always available. 妈妈不理我。Will Grandpa celebrate Christmas with me? Mom, I miss you.我们去市区看灯饰，还有苏梅 shopping。公公，我可以跟他们出去吗？我晚一点才回来吃晚餐。哎，要听 Ivy 姐姐的话，
别到处乱跑，知道吗 ？Yes, sir. Wait for me. 我帮你。喂！我的更大，你为什么又来我的公司？就是这里了。赶快去选你们的圣诞礼物吧。哎，要选太贵的哦。怎么了？想念妈妈了？这是第一次没有和妈妈度过圣诞节。其实啊，在哪里庆祝圣诞节一点也不重要，没有下雪，没有火鸡大餐也没有关系啊，最重要的是平安夜的时候一家人都能平安快乐。我相信啊，你妈妈现在也一定希望你能开心的。好了，我的小天使终于笑了，我们去选礼物吧。阿比姐姐，我想买一份礼物给公公，可是不知道买什么才好。就买他需要的吧。最需要的。圣诞树，圣诞树，是这样的吗？我找了几家店，都没买到松树，只好用铁树来顶替喽。峰哥，他叫我把在走廊的几棵铁树吗？你师傅说跟你借用一天，明天就还给你了。哦，好好好，没事啦。圣诞树，圣诞树。哎，都把东西放好，你们都饿了吧？我跟你们家里都讲过了。留下来吃饭。Yes! 阿飞姐姐也留下来啊！耶！我是谁？哎，等一等，林师傅。哦，我就想吃我的圣诞火鸡啊！圣诞火鸡来了！ Yeah! 要等凉一点才好吃啊！火鸡嘞？火鸡嘞？这就是你说的 turkey 土鸡吗？哎呀，师傅是 turkey 不是土鸡。阿宝，都是你的英文讲得太烂了。宝宝，宝宝，你坐这里，坐这里。一二三。哇，这边有红鸡蛋到水生日哦。哇，林伯伯真的是太有创意了，竟然可以想出一个中式的圣诞会，尤其是那棵圣诞树啊，简直就是节奏了，是不是？我们是中国人，当然不需要过洋人的圣诞。他们吃turkey，我们吃土鸡。来来来，大家来吃鸡。公公，圣诞节快乐！这个是我送给你的。什么来的？用这个，你以后就不用靠着墙壁抓羊啦。晚安。晚安。Jingle bell, jingle bell, jingle all the way。啦啦啦啦聚在一起，哎，这是不是和你在美国的 party 很不一样？啊，
我去找个三喜小瓜，他能看到你了。哎，林叔叔辛苦，哎，新年快乐，新年快乐，来来来，你也来参加，是是是是。什么欺负？妈妈，来来来。哇，喂，各位啊，各位姐们，不好意思哦，我们是路过的，看到你们在这边开 party， 怕你们不安全，所以。我们是来保护你们的，保护你们的。哎，这位大哥啊，我们这里很安全的，不需要你保护，你不……哎，进来，不要多事。哎，你是谁啊？啊，这位大哥，给个面子好吗？哦，原来是你啊，林师傅，怎么了？你想做出头鸟啊？哦，不敢。哎，我一笔账还没跟你算呢。什么账？那天我去你医馆。你帮我这手做推拿，回家之后越来越痛，我不管，你要赔我500，500，不然我就叫我兄弟去砸了你的医馆。啊，别太过分了。这位大哥，别吓唬那小孩，我们在外边谈好吗？哎，这里不可以谈吗？我有吓到人吗？我赔你钱就是了。你根本就是骗人。那天公公帮你拉来拉去是左手，小孩子别乱说话哦。是真的，莫影带你一个摄影。好好好，我身边就有带300块，你先拿着吧。别给他，才300，我们够吃什么？哎，要是我们报警警察来的话，这钱你不用花。坐牢有咖喱饭吃？什么？明天到我医馆，我再给你200。啊，这样又不同说法。哈，谢了林师傅，兄弟们，我们去那边吃东西。OK， 谢了啊。新年快乐啊！我你干嘛给他钱？公公啊，妈妈说你会打功夫的，为什么你怕他？公公是不想惹事，知道吧？你生气什么？太丢脸了！别生气好不好？喂，别跑！喂，走！啊啊啊！不敢！啊！不要跑！啊！小孩别管大人的事，没错。来来，公，让我帮你。来，走开。皮外伤，皮外伤 啊！记住，别吹冷风，啊！洗完澡赶紧擦干身体，不要吹冷气。如果痛的话，明天到我医馆来，我替你服务。哇！欺负欺负，你敢打人困难？欺负啊！林师傅啊，嗯，今天终于让我们大开眼界了，有机会看到我们70年代岭南咏春总教练耍功夫，爽啊！各位街坊，就师傅提了，我已经没当总教练很久了。欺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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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什么事？你可以收我做徒弟吗？我学功夫 ，please 收我做徒弟了 ，please。我想把功夫打得更好，就求你教我了。我也要学，我也要收我做徒弟了。好好好。我叫你们，别吵了，别人睡觉。公公，记得每天吃苹果。
公公听你的。Does not always seem, but never leave. Wherever you go, whatever will be, surface, surface. 记在我手机，老师的话依然清晰、在心里也惦记。做太多十二的食物啊！啊？没事吧？没事没事。爷爷爷爷，你饿了吗？林师傅，不要喝太多黑咖啡了，热气。下次换换凉茶喝吧。那不是吗？那这么好。哎，林师傅在那儿，我们叫他聊一下。叫过来吧。哎，林师傅，可以过来聊两句吗？啊，过来过来。你坐坐坐。你们谁有不舒服？你先坐下，坐下聊坐下啊。林师傅，我们没有谁不舒服。对，倒是您呐。年龄大了就要认，哎，这你就不对了，年龄根本就不是问题。你看现在很多退休老人参加那个舞蹈比赛，比那些年轻人都还要火，都说我们的广场舞啊，比那霹雳舞还要好看。是就是啊，嗯，哎，林师傅，你更厉害，你比国民网红还要红呢。他在广州红，你啊就红遍国际。对对对，红遍国际。你们到底想说什么？你睡午觉嘴巴张那么大，哎呦，比我唱歌时张的还要大，小心苍蝇飞进去哦。你有夜尿，一个晚上要上三次厕所，整晚进进出出，比我怀孕的时候还要多次啊。林师傅，你每天要吃五根香蕉，三粒木耳，还要喝薏米凉茶，上一次厕所就要蹲半个钟，你太不正常了，要看一下医生哦。关你们什么事？你们才不正常了，吃东西的时候讲这么多废话，你一张嘴就看得你满口蛀牙，怪不得你有口臭，赶快去看牙医。你怀孕的时候不断的去喝椰青水，害得你宝宝一出生不停的吐奶，对不对？还有你红姐，红姐，不管你有多红，不管你是红豆沙还是红豆冰，你有头风，有时间的话赶快到我医务所让我替你刮痧去风，是赔了。我今天讲话像个八婆。哎呀，真的上火了，是沙拉蟹的。来，你自己看。你念出来。哎呀，读啦。哦，这是我阿公，他会武术，耍起勇术很厉害。不过他睡觉也会流口水，会打
会打鼻干，会打鼻汗，甚至有便秘的问题。每一次进厕所很久才出来，是不是每一个人老了都是这样的呢？不要再念了。真傻啦！嘿，思佳，思佳，你怎么可以把我的私事公开，害得我走在街上，每个人都对我指指点点。还有，以前他们看到我都很尊敬我，都叫我林师傅，林师傅。现在看到我都在低头偷笑，取笑我。那都是真的，也不关别人的事啊。公公，你想法真是 out。在美国，我的朋友 Jeff、Emily、Justin、Karina， 他们公公婆婆都是用 Facebook 和 blog 来沟通了。是什么便秘啊，打鼻鼾啊，睡觉流口水啊，老人痴呆症啊 ，Excuse me， 他们都 share， 很多老人都有这种问题。Grandpa， you are not alone。还有啊，他们生病也是在网上找医生或找资料的，大家互相鼓励。没有什么好丢脸的 ，so not perfect。你说了一大堆，我有一半都没听懂。美国是美国。公公，你应该学上网，这样才不会落后。上网，今天喂过了。上网，公公想上吊。翠翠 ，touch wood， 我讲了那么多。你明白吗？嗯。婆婆，公公不肯看医生和吃药，叫他每一天吃一苹果，他也不肯吃。求求你保佑保佑公公便秘快点好。真的很复杂哦，最初话只乳猪好，后来又话只山猪强，仲话只死猪赢晒乳猪同山猪。哎呀，我都搞不清楚究竟乜猪打乜猪啊！阿宝，你是来帮我买手机的，还是来吃东西的？你买 iPhone 13 OPPO 13 Nokia 黑漆漆小秘密都可以，你是新人还不会比较，反正一出新的就要换了。不过我十分十分要一只 iPad， 就是那个平板电脑。有了它，我才可以教你怎么用的。哦，这平板电脑是那种比较大的那种。哎，为什么只有大鸡才能叫那个小鸡呢？大鸡当然才能叫小鸡啦，大鸟也是教成了怎么飞的。哈，你真是傲了。是女儿说我凹，你也说我凹，我偏偏不凹给你们看。好，你加油，我也是加油。不过你千万不可以让我爸爸妈妈知道哦，等一下他们打到我漏油。这样吧，你不可以告诉思佳我学上网的事。为什么？总之不能说，否则的话我就不买给你。那我给你我们准备。这是什么？啊，替我加我的，你看看。今天吃薯条。你回来了，水贼！喂，你为什么打我？今天我要打到你够了！哎呀，阿宝，我问你啊，你为什么好学不学去学人家偷东西啊？我哪里有？你还不承认这个东西哪里来的？我问你啊，你是偷店里面的钱去买的，还是你偷来的？那你也是偷看我的东西啊！我是怕你学坏呀，才常常检查你包包里面的东西的。你还跟他讲那么多，你总驳嘴，我今天要打到你脚趾。有事慢慢讲嘛。阿宝，发生什么事？要什么我就买什么给你啊！手机啦，游戏机啦，什么鬼玩具你都有了，你为什么还要去偷啊？咪，
我真是没有偷嘞。你以为你买什么东西给我？你就很厉害吗？我手机可以不要，游戏机也可以不要。我只希望你们可以多多陪我，带我去看戏，去放飞。每一年都说要带我去新加坡旅游，说了几千次，都是骗人的。看你们一定是不知道，我打篮球是很厉害的啦，从来都没来过学校看我比赛篮球。还有，你们可不可以不要每天吵架嘛？每一次吵架，我都很怕，很怕。你们怎么可以这样？如果在美国的话，你们就会被控告的。我妈妈从来没有偷看过我的东西，更不会这样打我。大人也要尊重小孩子啊！什么啦？我们是爱他，是关心他。明嫂，这完全是误会。这个平板电脑是我买给阿宝的。是我要求阿宝叫我上网，我答应买这个电脑给他的，他没有偷。哎呀，他这无端的挨打，我也有责任。这男的，这个阿宝为了坚守信用，他宁愿挨打都不肯说出这个秘密。人格高尚，你们有这种儿子，是你们家庭福气呀。宝 ，sorry 啊，宝。自己吐了。阿宝。宝宝，宝宝，来，公公，公公为什么不叫我叫你上网？人是鸟漂亮，叫人叫人。公公啊，为什么不叫我叫你上网？公公，回家再说啦。公公啊。公公，你的电话是什么牌子？电话号码是几号？你很烦啊，长气婆。你公公，我才是你的家人呢，你上网要去找外人？你对阿宝那么好，为什么不对家人好一点 ？I'm talking to you. Look at me when speaking. Answer me. 讲中文可以吗？啊！可以，好烦，不要跳了。Please, Grandpa, 告诉我是什么牌子。Please, Grandpa, 是什么牌子？是 iPhone 还是 Samsung? 唐琪。公公啊，公公是什么牌子？你呀、啊，又小气又唐琪，大了之后嫁不出去，我叫阿宝娶你。哟，我才不要。Thank you for giving me love and space. I love you, Mom. This is my phone number. You are of course my family.再不学就被淘汰了。 You mean the world to me. You make me love honestly. 睡觉前别大笑，会犯噩梦的。晚安。我又没有讲话，你走路很大声。那一张，
那张老公公的。哦、oh, ，OK。哎呀，你小心一点啊！你都没有关门，不好意思打我。我的鸡头呢？这不是毛鸡酒，这是茶。是谁？是谁打破我的毛鸡酒？站住！过来！谁换掉我的酒？我们不小心打破的，对不起。打破了我的毛鸡酒，就一句对不起。我不是跟你说过，别碰我的东西，别碰我的东西。你怎么就是一个永远睡不乖的孩子呢？你就像你妈，不肯听话。只是打破一瓶酒而已嘛。那不单是一瓶毛鸡酒，那是公公12年的心血啊。我知道你不喜欢我 ，I don't like you too. Get it? 你。衣服，什么事？你不要来替他说好话。都是我的错。说什么？其实那瓶药酒是我打破的，不关三二的事。你要打要骂，找我好了。真的不关三二的事。我们想挂那张照片，我。转身不小心打破了你的药酒，可是我是不小心的。有没有开过车了？有啊。谢谢。有没有看过车了？谢谢啊。师姐，别吓公公啊！师姐 ，Twinkle twinkle little star, how I wonder what you are, up above the world so high.Like a diamond in the sky, twinkle, twinkle, little star, how I wonder what you are.你问我有没有打过你妈妈？你要走的话，你永远不要踏进我家里一步。我没想过要回来。你啊！但是我一直很后悔。你问我有没有去过纽约？有，我有去过纽约。这是毛鸡补酒，是给我女儿进补坐月子进补的。
What is this? Some kind of Chinese medicine or remedy? 我说过很多次了，我女儿大肚子，坐月生孩子，进步进步。Okay, okay, you can go. This no, you can go. This no. 我一定要把这个酒送给我女儿。Sir, stay on your side of the table. Sir, you can go. No. Okay. 怀孕生孩子，她很需要这个酒，进步，进步。Sir, do you understand me? You can go. This? Go! No. Go! No! No! 那次，我也学会了两句英文。No, no. Go, go. 我爱你妈妈，我当然爱她。十二年了，那瓶毛鸡酒就放在那个地方。我常常走过的时候摸摸它，看看它，就让我更想念在美国的你们。你妈妈小学那时候念书成绩很好，但是脾气很硬，很固执，也许有点像我吧。中学那年，她交了一个不争气的男人，还坚持跟他去美国念书。最让我不开心的是他，去了美国没多久，那个不争气的男人就把你们丢下来。你妈妈吃了很多苦，但是她很本事，一个中国女孩子又要带孩子又要念书，在美国，在一个这么出名的服装设计公司当上一个设计师，真是我们的骄傲，是中国人的光荣啊。是啊，很多明星也穿妈妈设计的衣服。嗯，那天突然接到他电话，他说要带你回来，我是很惊讶，我也很开心，但是当他来匆匆去匆匆，逗留不超过一分钟，我知道他心中仍然记恨我。公公，我知道妈妈的故事，我也知道我亲生爸爸是谁。嗨，你好，我来自纽约，你去过美国吗？没有。拜拜。你放心了，我不是想跟爸爸说些什么，我只想知道他的样子现在是怎么样的。我有一个妈妈，有一个公公，你们都很疼爱我，没有爸爸也没关系。其实啊，我也不是个好爸爸，也不是个好公公，当你们需要我的时候我都不在。 Grandpa and Grandma are like stars, not always seen but forever there. 又说外语。妈妈常说公公婆婆像星星，不常见但永远都在。哦、公公婆婆像星星，不常见但永远都在。要是妈妈和公公和好多好啊。秋表，你看看这些图。你看布料颜色和设计图根本就不一样。 Sorry。怎么样？我想说算了，
不好，不要！好了，你别这样。你不要管我。你听我说。回来过年吧。你的爱浮现在我心里，寒夜冷风说出记忆，天上星星不常清晰，我眼里依然看到在梦里，紧紧拥抱你。喂。但愿漂泊千里，奔向你，说一句好想你。习惯了就没事了。那我回美国了，你会习惯吗？哎呀，我知道你是不会来美国看我的，不过没关系，我们还可以上网聊天，可以用那个 emoticon， 就是用符号来代表的。哎呀，很难解释，我叫你很容易的。你拿出你的电话。你先按这个，如果你今天开心的话，你按这一个，它会出来的，你看。然后你要发送，你就按这个东西。哎，这个很容易，也不用打字。你要按着，不是划它。哦。嗯。你按错了，写这么慢。你看，选，再发送。哎，怎么都不见了呢？你又按错了，你学这么慢怎么行？万一等下你出事了，你跌倒了，你生病了怎么办？阿宝又笨笨的，怎么帮你啊？你住在这里，你又不会教的事，又不能及时通知我，你一定会怕打针的，公公。
有自行车道，公公很放心，是家一个人骑脚踏车，阿宝他们也可以常常过来陪你。喜不喜欢这里？喜欢。公公也很喜欢这里。我们没有在这里住，可以骑单车吗？那就住在这里好不好？好。快点啦，妈妈回来了。别搞这么多花样，我很不习惯，嘴巴黏黏的，还有脸上那个粉硬蹦蹦，弄得我很不舒服。好了好了，死就死了，来。其实我想说，其实你已经说了几十遍，其实你想说什么？快说快说。其实我想说呢，看镜头，这里啊 ，OK。其实我想说，我念书不多，其实。哎呀，你已经说了很久，其实结果还是没有说。怎么样，可以吗？这么你说的，很像去自杀一样的。算了，不拍了。要拍！我说错话，我吃不到汉堡包大餐，才是笨蛋去自杀。啊，说。Action！ 其实呢，哇，终于有的吃，你开心的哭啊！我让你吃饱了才下去了，哎呀，别拍了，赶快来帮忙啦！哎呀，你不是帮着你来了来了！哎呦，哇，好美呀！哎呀，红彩好啊，红当当，红红白海浪啊！哎，救你！谁呀？我老表呀！好，我能给你吃吗？这个给你，乖，你也多吃哦啊！你们红毛派的人在美国哪里有火锅吃啊？很好吃啊！如果妈妈在的话，她一定会很喜欢。不要抢我的虾丸！你妈妈的老板也是的，除夕嘛，干嘛还要她开工呢？你妈妈也是真听那个老板的话。哎呦，林师傅啊，你应该感到高兴才对啊！除夕夜开工啊，薪水拿 double 的。对呀、啊。哎呦，森林老老，又有地震了。啊？哪里地震啊？重庆。讯息里说重庆。重庆地震。嗯。书仙出差的地方。哪有这么巧啊，你看清楚没有的阿明？ OK， 我再看一下。哎呀，看清楚点吗？新闻没有报道，应该没什么大碍吧，老实看看。哎，我想我们也不用太担心了，现在网上不是很多吃饱吃没事干的人在发放假新闻的吗？新闻也没报道，赶快打电话给你妈。给我电话，我帮你打。我是找重庆的亲戚朋友，希望他们可以联络上他，可以帮助他。怎么样？打不通。怎么全都糊了呢？哎，不行，我要去重庆，我要去买机票，我要去找他。哎呀，林师傅啊，去重庆是要提前订票的，不是说去就去的。对呀，现在正是春运高峰期，根本就买不到票，你说怎么去啊？你没有更新过身份证啊？现在又是公共假期，政府部门会休假几天的。哎，老公怎么办啊？我想想，是怎么的了？妈妈，你在哪里？
我们真的很担心你。平常又不跟重庆亲戚朋友联系，连写信都懒。现在发生的事，我要过去，连证件都过期了。学会用手机，能够打电话了，为什么只给他留个短讯呢？我可以直接跟他讲，亲口跟他说，叫他回来过年，不就可以避过来地震了吗？我真是的混蛋。Hello， 到了。谢谢。谢谢，恭喜发财。其实呢，我是没念什么书，不太会讲话，常常让你伤心。我希望这一次不会。我都不在了，应该跟你说什么好呢？我的身后事都已经安排好了，最主要的是跟你妈妈放在一起。你也不用太操心，如果你太忙的话，你可以不回来，也不需要带思佳回来。还有，我以前给你准备的学费，还有我的公积金，我都利用它来买了一个房子。就是这个旧房子，我已经把这个名义转到你的名下。这个新房子就算是我送给思佳的一点心意吧。所有的资料跟合约我都放在房间，你房间的左手边那个抽屉里。其实一个女人最重要是一个安乐窝，就是一个归属。如果有机会的话，我希望你再找一个男人，让他好好的照顾你跟思佳。只要你喜欢，不管什么人，这次我都不会反对。首先，如果真的要来生的话，我希望你答应我，给我一个机会，让我再当你一次爸爸，好不好？我答应给你们幸幸福福、快快乐乐，可以吗？首先，谢谢你让思佳来陪了我这段日子，她很乖，也很懂事，你也很乖，这是我的福气。他们都说，这个家人是一个缘分，缘是天意，份是人为。希望你们都好好珍惜，要幸福快乐。我和你妈妈在上天每天都会保佑你们的。亲爱的妈，原谅爸爸。我爱你们，永远的爱你们。回来就好，妈，别
平安回来就好。平安就好。嗯。让我来。哎，才回来一个星期，就多买两个行李箱才够装。是啊，你记住啊，把虾米跟冬菇都要放在冰箱。你吃完了，我再给你寄过去。好的。坐下来。这是什么？下次你回来啊，就不用跟西家挤在这个小房间。这个环境很好啊，我带他去看过，他也很喜欢。他跟我说，他每天可以骑脚踏车，可以游泳。爸，孩子不懂事，你别把他的话当真。我们一点都不介意住在这里。还有，你应该把钱花在自己身上，去旅行散散心，吃好一点，不买喜欢的东西。你乖，其实啊，人住在什么地方都无所谓。最重要有归属感，你这就当爸的一点点心意，给西家作为嫁妆吧，收下收下收下。爸，谢谢你。淑仙啊，你把女儿教得很好。爸，你也把我教得很好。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这个送给你，谢谢你，莎拉，加油哦。这个送给你，你穿裙子一定很好看。我舍不得你回去。I will miss you too。哎呀，不要婆婆妈妈了，现在有 FaceTime 可以天天联络，天天见面的。不要。很给力，那你要不要这个？拜拜，莎拉，你几时才回来？雨的气息是回家的小路，路上有我追着你的脚步，脚下偏好存着昨天的温度，你抱着我就像温暖的大树，雨下了走好路，这句话我记住，吹不走祝福，雨过了就有路，像那年看日出，你牵着我穿过了雾，叫我看希望就在黑夜的尽处，哭过的
高兴一起回家。爸，能一起回家多好。好，很好。
你好，你们这里有没有教师家想找家政的？好了，你跟我一起回美国的嘛？怎么登机牌都领了，你自己又一个人跑回家了呢？爸，你别在关键的时候犯糊涂好不好啊？我不走，我要陪你妈。你说妈妈在的时候，你恨不得要等她把牙膏挤好了你才刷牙。现在你一个人在家，出门一把锁，进门一盏灯的，我怎么能放心的下呢？啊！我陪你妈，你有什么放心不下？谁呀？没事吧，大姐？这是何老师家吗？我是那个职业介绍所介绍过来当保姆的。啊，我们这不需要保姆，你回去吧啊。哎，你看看，你们这里都写着聘请一个家庭助理，照顾一位知识老人，精通家务，有耐心，初中以上文化的水平，月薪还高出市场价。对不起，我们要搬家了，所以现在不需要保姆。你们不管搬到哪，老人都需要人照顾的呀。什么样的老人你都能照顾吗？那当然，我是职业的。职业的我也不要。爸，您说您美国也不跟我去，保姆你又不要，那你让我怎么办呢？二选一，你说吧，你是去美国还是让他留下啊？那你让他留下吧。我被雇佣了，谢谢。其实我也不是什么样的老人都能照顾，会武术的就不行。何老师，我叫赵春枝。你以后就叫我春枝吧，以后还要你多多照顾。这个呀，是老人联系卡。
你还能动啊？那就好办了。我就是想给你剪剪指甲。Please stop calling me. I'm busy. 我只听说过温州人找保姆的，还真没听说过温州人当保姆的。大姐，再富的地方也有穷人呀。我爸爸是温州人，说起来咱们还是老乡呢。真的？那太好了，这样更亲近一点了。你可别太乐观了啊，我爸爸可是不好伺候的，你要有思想准备啊。见识过，我们家里也有老人和孩子。你一个人出来工作，你爱人呢？不学好呗。你们离了？大姐，我那点事儿不值得你操心。你孩子多大了？我没孩子，老公也快离了。为什么要离啊？不学好呗。麻烦开下后备箱。老人呢，到年纪大了，像小孩一样，你要多哄着点儿。嗯，你放心好了，我知道什么时候该哄，什么时候不该哄。来，这是一个月的工资，这是咱们的合同。钥匙一直要放在身上，别把自己关在门外了。嗯，好，你放心好了。那我真的要走了。嗯，我父亲就托付给你了，希望你能照顾好他。嗯，多谢了，放心吧。大姐，再见，你放心吧。我刚才路过菜市场买了些菜，账就记在本子上了，一共花了33块钱。保姆，你过来。啊。何老师，我不叫保姆，我叫春枝。叫冬枝也不行。这是一个月的工钱。你走吧。哎，你这什么意思啊？你让我去哪儿？从哪儿来回哪儿去吧。哎，你们家也真有意思，给钱这么积极。现在我们谁都不欠谁的了，你可以走了。哎，你想拿钱打发我啊？过不过你是我的权利。何老师啊，你干什么？你还教授呢，你懂不懂法啊？我犯什么法了？这就是法。哎，你，你可以走了。你干什么呀？你这个人怎么这个样子啊？合同你都敢撕啊你？你知道吗？合同有两份，刚才你撕的那份合同是田姐让我交给你的，这份合同是我的，田姐委托我让我照顾她的父亲，你无钱终止我们的合同关系。你这个保姆还真是怪事，你就买了一次菜，我就给你一个月的工资，难道你还亏了吗？我当然亏了，我亏心着呢。你让我走可以，
你给我了一个月的工钱，我必须把这一个月的活干完。把钱还给我，你可以走了。哪有像你这样子的，给人家钱又要回去，依法办事儿，这活我干定了。对不起，何老师吃饭了。哎呦，不好意思。老师啊，你真有学问，看那么多书，你平时是不是爱看外国书啊？我看你看的，哦，对，这个叫什么？那个沃尔夫吗？对不起，我去洗手间。老师，何老师，开门啦！何老师，何老师。
姑娘，走吗？哎，去哪儿啊？打车吗？我给你便宜点，到车里坐会儿。发票、香烟要吗？姑娘，住店吧。哎呀，不知道，还没想好呢。这人。这花多少钱？这花50。这么贵啊？30卖不卖？在哪儿？吃饭了吗？我在员工宿舍呢。妈，我找到工作了，工资还挺高的。你在呀？你建平啊，早晚要把小婉带走的。妈，你就别操心了。小婉睡了吗？睡了。哎，我跟你说啊，今天呢，建平啊带了很多东西啊来看小婉。怎么说，他们也是亲爸亲闺女。妈，别说了，我要睡觉了，明天还要上班呢。挂了。洗衣粉、消毒液、检测灵、彩票剂，通通不需要。对，现在只要我们亲家牌清洁液就能全。何老师，这个时间打进电话的观众朋友啊，买80盒只需要1680元。什么神经啊！呀，我的爬疼啊！这是谁干的？阿姨啊，你们家的这些爬疼得该修修了，不然的话不结果。你是谁呀？结不结果我乐意，你凭什么动我们家的爬疼？哎，你们家的这些爬疼都挡了这院子的光了，我动你们家爬疼怎么了？跟你没得说，晦气！哎。哎，各种油脂物质一洗就灵，这么好的产品还等什么呢？赶紧拨打我们的热线电话4008666888，4008666。何老师，you
何老师啊，没想到你这么大的年龄，腿脚还挺麻利的。今天的厕所门我会找人来修的。对不起啊。我不接受你的道歉。书房是我的地盘，厨房是你的地盘。从今天开始，你不要进入我的地盘，也不准敲我的门。干满一个月之后，你走人。哎，谁呀？你好，大姐，你家快递，八十盒清洁剂，一共1680元，您签收一下好吗？这么多，你等一下。不知道。你是不是送错了？这不是何先生家吗？电视购物是您家吗？何老师，不是跟你说了吗？不准敲我的门。花了这么多钱。何必为难自己呢？你不是说厨房是我的地盘吗？我饿了。我给你熬好了鸡汤，盛一碗给你喝，先暖暖胃。我给你去下面条去。说你这些何苦啊？头一次做保姆吧？不是，我见过的保姆多了，没有像你这样。担的不好吗？还是抓紧下面条吧，我早点回去。发烧了，哎，赶紧去医院吧。起来，来，你先歇着。我去书房给你收拾一下。不要乱动我的东西。行，我去收拾一下，把东西拿过来给你。
真就没事了，你早点回去吧。不行，医生说了，今天晚上要注意观察，万一烧起来没有人怎么办？我就在客厅，你要有什么事儿就喊我一声。哎呀，何老师，你没事吧？你看你都成这样了，还说不要保姆，一个人怎么行啊？何老师，喝点粥吧。你这么尽心，也对得起那一个月的工钱了。我现在好多了，不会有什么事，你可以走了。你，我就没见过你这么倔的人。我跟你无冤无仇的，我不就是做个保姆吗？你为什么这么讨厌我？你都病成这样了，你还逞能？昨晚你病得稀里糊涂的，你怎么不让我走？现在做完早饭了，你让我走，你什么意思嘛？天底下就没有这个道理，把一个病人撂在家里，自己拿着钱走人。我赵春枝是这样的人吗？我还是那句话，我是给甜甜姐打工的。你想让我走，让甜甜姐打电话给我。何老师，今天早上是我不好，脾气太急了。你这不吃不喝的，这不是在逼我吗？
要是被甜甜姐知道了，你说她是什么心情啊？你想让我走，你也得把病养好了呀。我现在这一走，万一你有个啥的，我这辈子都过意不去。万一万一，我能有什么万一？你分明是在诅咒我。好，你既然这么说，那我就不伺候你了，我这就走。我给甜甜姐打电话去，说你病了，容不下我。喂，是甜甜姐吗？我跟你说，何老师病了，高烧40多了。别打了，我吃还不行吗？我吃。听说何老师病了，他没事吧？哦，他没事，好了。哎，让他进来。坐吧。是，坐吧。你也坐。啊？我让你也坐。哦。沏点茶吧。啊，不用了。沏一点吧。真的不用了。到底用还是不用啊？听说您病了，我过来看看您，顺便也来看看师母。其实出事的那天，我就是想让你亲眼看看夏加尔的原话。我真的没有别的意思。你是个好孩子。你师母得了抑郁症，我呢，又太大意了，你别怪他。是我对不起师母。话也不能这么说。其实你师母在生前也没少夸奖你。何老师，您保重身体。那我就先走了。
师，你看这花多好看呀！扔掉。这好好的花干嘛要扔掉啊？扔掉。你这人怎么这样？说翻脸就翻脸，我又不是你的女学生，干嘛阴阳怪气的？怎么了？我说的不对吗？刚把我当挡箭牌，现在又把我当出气筒。何老师啊，你那位女学生是？这个家以后不准提她。那你是让我留在这个家了？一个月到了你就走。你三番五次的赶我走，这件事情我们必须好好谈谈。有什么好谈的？算看透了，你这个人不值得可怜，好心当驴肝肺。走就走呗，在哪家干不是一样的？非要扒着你，像牛皮糖似的讨人厌，每天对我鼻子不是鼻子脸不是脸的，撵我走。我要是这样窝窝囊囊的走了，我这一辈子都窝了一口气。今天必须把话说清楚，到底是我干的不好，还是你有别的什么原因？不是你的原因。那好，如果不是我的原因，那我就问心无愧了。可以了吧？哎，等一下，让我走可以，但是我有个条件。说。你必须把家务活给学会了，学会照顾好自己，这样我就可以安心的走了。我吃饭学校有食堂，还有洗衣机，我学什么？那学生放假怎么办？洗衣机你会用吗？什么衣服放在洗衣机里洗，什么衣服不是放在洗衣机里洗，你知道吗？你这是擦眼镜还是擦地板呀？那你也没说擦地板应该是什么走向啊。擦地板有什么走向？就是把它擦干净就好了呀。擦干净的标准是什么？你看看啊，这样抹一下，没有灰了就算干净了。明白了。你没擦过地板吧？这辈子头一次被人指挥擦地板。上一次买了巴士和清洁剂，够用半辈子了。是我买的吧？哎，你可别耍赖啊，我都记在账本上了。吃的对身体好，来。这是什么？这是娃娃菜。你想吃这个吗？不要，我问他这是什么菜。这个呢？全是18块一斤。哦，那你来这个吧。
我是春枝，我是春枝。对不起，真的对不起。见过的那个女学生叫严华，她也是好意，那天就带我去看了一个画展，没想到就被延安误会了，她一时想不开在卫生间里就走了。我这辈子没对不起任何一个人，唯独对不起的是他。我连一点弥补的机会都没有了。何老师啊，你不要太难过了。师母这么刚烈，是因为她太爱你。她走了，知道你会为她痛，为她哭。就知道错怪你了。人啊，活着的时候想不开，恨啊怨啊，可这一死，灵魂一清，便什么都看透了。你对他的好，他在天上都会看到听到的。何老师，你别再折磨自己了。谢谢你，春枝。你终于叫我一声春枝了。延安，春枝说的对，我要好好活。请喝茶，谢谢。哎呀，何老师啊，你这些书我帮你规整规整吧。哎，你别动啊，你看着挺乱，我心里是有数的。这是看过的，这是翻了一半随时可以再看的，这是出版社送来要写书评的，就那样吧，我已经习惯了。哎，这个沃尔夫你觉得他文章写的怎么样？你真的知道沃尔夫啊？我看过那个电影，说的就是沃尔夫。说他是一位英国的作家，后来跳河死了。一点不错，很有名的作家。你看的那个电影啊，叫《时光》，讲的就是沃尔夫生前的故事。其实人家活着的时候就已经很出名了。那年呢，我去伦敦讲学，刻意抽出时间到戈尔登广场去找寻一下沃尔夫的故居，找到了，很遗憾，连个名字都没有。倒是他旁边那个房子啊，挂了一块很大的牌子，上面写着“某某某赞助过沃尔夫”。你看，英国也是这样，只记得阔佬，不记得秀才。怎么不记得？那你看的是谁的书？阔佬有书留下来吗？你没听说现在所有有钱人都花钱买学位，可见秀才比阔佬稀罕。
哎，你这个话说得很深刻啊。其实这个沃尔夫啊，很替你们女人说话。他说过，一个写书的女人首先得有自己的房子，还要有相当于10万英镑的年收入。他的意思就是说，女人应当自立。这都是女权主义的最初意识。什么这主义那主义的我不懂，我只知道那个女人长得挺秀气的，可是心凉了，一路就凉到了底，多好的男人都暖和不了她的心。春枝啊，陪我去外面走走好吗？怎么样，能坚持吗？哎，没问题。何老师好。哎，你好。何老师，行啊您。您就是我们广大宅男的典范，加油。对。干什么？他什么意思吗？何老师啊，这个地方很贵吧？不算贵，我来请客啊。来，右手拿着刀，左手拿叉，就这样。哎，尝尝味道怎么样？你看，你看，还有这个，这个红的，哎，还有这个黄的，你看。多好看呀。哎，我们买一盘回去吧。好好好。何老师，嗯，这会是什么话？夏加尔的话。为什么画里的女人脚不着地？我来跟你讲，萧伯纳说，幸福就是确认被爱的那个瞬间。夏加尔在画这幅画的时候啊，正处于他生命中最幸福最甜蜜的爱情时光。画家想表达的就是这种甜蜜的幸福的，就像飘起来的那种感觉。但是啊，有的时候爱得越深就越害怕失去，所以呢，总觉得他这幅画里隐藏着一种隐约的不安定。要有世界末日就好。你说什么？哦，没什么。何老师，嗯，我们去做饭吧。好吧。嗯。纽约漂移到北极，很快被冰雪覆盖。阿拉斯加漂移到赤道地区。现在没有人用煤炉了吧？做蛋饺就要用煤炉，这样火力不大不小，正好。哦、我抹完油，你加一勺蛋液进来。哎、看，这样转一转，再放一点点肉。翻一下，看，这样就好了。有意思，好，多做一点。等甜甜回来，我们三个人好好热闹热闹。好啊。啊，来，你来做一个，别糊了啊。妈，妈妈，是小婉啊，想妈妈了吧？怎么了？是不是做错事情惹外婆生气了？妈妈，小婉是不是想爸爸了？嗯，也想你。小婉，你要听话，
到时候天天陪你，好不好？小婉要买什么？跟妈妈讲，妈妈给你买。我也是个好心眼，要来考上好的大学，这钱买大房子给妈妈住，妈妈就不用出去打工了。爸爸。爸爸说在上海给我找了一个好学校，说过几天就来接我。小婉啊，你听妈妈讲，妈妈这次来北京打工，费了好大的力气才留在教授爷爷家里，就是为了让你能够明年找到一个好的学校。教授爷爷可厉害了，学问大，关系广，到时候妈妈就跟教授爷爷说，让你过来一块跟妈妈住。小婉，你可要好好的努力啊，别到时候人家要考试了你考不上，妈妈在这里的努力全部白费了。啊，小婉，妈妈等一下给你打过来。真够可以的，为了留在这个家费尽了心思，为了达到你的目的居心叵测，不择手段。我一个只会做学问而且退了休的老头子，没有那么多的关系可以帮你。我原来还以为你是热心守城留在这里，没想到你还要把孩子领来一起住。就算我为了女儿留在你家里，被你赶被你骂当保姆，那又怎么样？就算我跟你说了要不要帮还不是你的事儿。谢谢你春枝，我现在能够自己照顾自己，你真的应该走了。这个廖建平啊，当年做决议手术也是他的意思，现在有钱了想要儿子了，变了想法了。咱们乡下人就是再有钱也是乡下人的想法。妈，你想说什么？我说呀，你这个婚不一定要离嘛，只要建平改了，跟这个女的断了往来，继续啊对你和小婉好不就行了吗？你看你这孩子，你不想想，都这个年纪了，要是离了一个人过啊，会好过吗？现在过惯了安逸日子，哦，还要从头过苦日子啊？是不是建明找过你了？妈也是为你好，她说了她是不想离婚的，这个事情是她错了啊，这也只翻过去也翻不回来了。春枝啊，其实这就是一道坎儿啊，眼睛一闭就跨过去了，就看你愿意不愿意了啊。嗯，告诉他这个卡我过不去。
甜甜呐，你最近能回来一趟吗？春枝走了。我想给你做蛋饺吃，没想到一个人没弄好。看来这春枝还真是把你给训练出来了。春枝跟以前那几个保姆不一样，有想法。教我干家务活，让我自己能照顾自己，有道理。他要真这么想的，怎么说走就走了呢？他要把孩子弄到北京来上学，还要到咱们家跟他一起住，是我把他赶走的。那当然不能答应了。你想想啊，万一我们答应了让他女儿来，下回没准儿把她男朋友都给带来了，咱这儿又不是酒店客栈。我看呢，他就是算计好了你这个有钱有房的老头。哎，我女儿跟我一样刻薄啊。爸，我这一辈子还是第一次吃您给我烧的饭呢。尝尝味道怎么样？嗯。嗯，好吃。好吃就多吃点。哎。甜甜的。嗯。你替爸去一趟晚窑找找春枝吧，那天都怪我太急，把话说绝了。不说绝又能怎么样啊？您是太老实了还是太糊涂啊？你看不出来春枝在利用你吗？有人利用我，说明我多少还有点用。像我这把年纪，除了你和春枝，还能对谁有什么用啊？你到了爸这个岁数啊，就有体会了。爸，咱们再去另外找一个保姆吧，找一个背景比较简单，没那么多幺蛾子的。爸习惯春枝了，我不想找别人了。怎么，何教授出事了？啊，没有，我是来看春枝的。我是春枝她妈。你好，阿姨。你好，春枝啊，给我看过你们全家的照片。我看你们首都的照相技术，还不如我们小地方的。你人比相片好看。啊，谢谢阿姨。怎么，找春枝有事啊？春枝啊，在我们家做得很好，我爸爸呢，想让我请他回去跟他续约。啊，谢救主恩。哎，对了，甜甜小姐，你要是明天回去呢，我这毛裤啊就织完了，正好给你爸带去。你爸是个教授，可讲究呢，穿棉裤啊太肥。春枝显得是纯羊毛的，
又暖和又轻又好看。谢谢你们啊。哎，春枝呢？我爸呀，特意让我来请你回去呢。春枝，你把他一个人扔在家里，没人照看的，这万一出什么情况？把何老师扔在家里的不是我，是你。我还要照顾我的家人，照顾何老师的应该是你，你才是他的亲生女儿。我刚梦到妈妈在我身边，妈妈真的在我身边了。那你还去教授爷爷家吗？不去了。那我们就可以天天在一起了。好，妈妈天天陪着你，好不好？好。爸，我想好了，这次回美国，我就把所有的事情都处理好，彻底搬回来，好好陪陪你。那罗伯特怎么办呢？您就别管了，爸。你现在是我在这世上唯一的亲人，我一定要多陪陪你。你不是说了吗？家是最重要的。一个人没有了家的话，就是拥有的再多，也落不到地上。为什么画里的女人脚不着地、啊、爸。嗯。你不会怪我吧？怪你什么？没有守好我的家。他对你不好吗？他对我除了好啊，一无所有。他如果对你不好，你才一无所有。
你在房间吗？跑哪儿去了？老师，你怎么来了？我给小婉当保姆来了。小婉，叫何爷爷好。何爷爷好。哎，小婉好。春枝啊，快请何老师到屋里坐。小婉，来。春枝啊，你走那天我对你说的那些话，我收回。你不觉得我在利用你吗？像我这样年纪的人还有人需要，总比老而无用强吧。你丈夫呢？离了。他现在想把孩子带走，说我带不好孩子。我不相信他能带好孩子。你好像知道他似的。我不知道他，但是我知道你，而且我还知道你们俩的事，肯定是他对不起你。谁对不起谁？路都是自己选的。当初跟他的时候，他什么都没有。现在发展了，有钱了，当大老板了。我还是一个乡下女人。大家都劝我不要离婚，霸着正宫娘娘的位子，花她的钱，哼，还正宫娘娘呢，有点钱还得把她当皇帝。我自己一个月挣不了几千块钱吗？男人的心没了，要他的人干嘛？让自己堵得慌。一分钱也不要他的，领着孩子就离开家，你不后悔吗？不后悔。我跟他的时候就什么都没有，现在我还有小婉呢。哎，何老师，我带你去晚窑见识一下。好啊，走。Thank you.
婉的生日了，小婉想让她爸爸来一起过。那我来得巧了。生听我一一报灯明，往梁花灯好，金梁更比往梁好使昏。一团和气灯，二龙戏曲灯，三阳节气来，小婉，个世纪平安灯。五指夺辉灯，六国风尚灯，七九八十灯，八仙过海灯。你什么意思？吃海鲜过敏。梅花灯的梅花灯，东是灯，西是灯，西面。小婉啊，想不想知道这后面的人是怎么表演的？想。我们去看看。好。爷爷领着。上戏台喽！花灯热闹，正热热闹。看看来的什么节目？看看前面来的舞狮。吃个虾吧，你不过敏吧？有日子没看这布袋戏了，挺好玩的哈。小婉该上学了吧？嗯。我想让她去上海，那儿的条件好。你不就是想把她带走吗？我想让她受最好的教育。她现在这么小，一个人在上海，谁照顾？你能照顾吗？你呢？你有多长时间没见着孩子了？所以我现在回来了。你回来有什么用？让孩子在这儿受教育吗？你不是也从这个地方出来的吗？所以我不能把孩子留在这儿。你说你现在有什么？你能给孩子什么？你现在是一无所有，不是吗？把孩子交给我吧，好吧？我害怕。你怕什么？我怕小婉和你的儿子从小抢爸爸，长大了以后和别的女人抢老公。你说的情况已经不存在了，我跟他分手了，现在我一个人。所以你就回来了。嗯，你想来就来，你想走就走，你太自私了吧你！我就这么自私。小婉是我的血脉，我的骨肉，我一定要让她受最好的教育。不仅如此，我还要把你带走，为了孩子，给我一次机会吧。
好想想吧。去上海读书的吗？何老师，让你见笑了。你走了以后啊，我在北京给孩子找了个好学校，你可以领着孩子在我那儿吃住。小婉，看，这是爷爷送你的生日礼物。孩子的入学通知书。常不达，况乃未休兵。